要啥？哦，对哦。我要吃就吃迄个原汁的啊，吃迄桑葚。新的啊。可是他怎样？我也还没喝，我昨天刚买了，我还没喝。好啊，你甲买一，你也买一罐，你也买吃，买一罐吃看。要不要喝？要不要喝？要买一罐吃看卖啊。那我是冰淇淋，你喝啦。冰淇淋，冰淇淋。要不要喝看看？喝啊。你要不要喝看看？喝啊。他说最新口味啊！不要，我不想喝口味啊！先喝到你看上面鲜一点，好吧，你们也好吧。你给你看完了，我们再看人给你好吧。应该都是一半一半吧，应该都一半一半。那你看那用那烧尾串啊，烧尾串。一半一半的话就是。那个萝卜很好吃，萝卜都很好吃，下面萝卜，萝卜在这里。对，那个牛肉包，他说炸鸡不行，管他的，反正他没出来赶。但是他赶啊。哎，阿拉那米加阿德加空了。他出来赶，我们再想办法。啊？不是出来赶吗？再走就好了。